感谢各位1年多来订阅追踪的朋友呢，你们长时间的观看呢，让我的 YouTube 频道呢得以开通这个专属会员的功能。那我可以坦白说，YouTube 的会员功能本身没有什么实质作用，但是你捐献的一小步呢，是支持重度身障者生活的一大步，也是打造一个成功的案例，让我们身障者呢，就算在家也可以有生存的空间、生活的管道，是对身障者自立生活的一份助力。那各位也可以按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用每个月1杯饮料的钱呢，来支持我们，鼓励我们，让我们有创作更新的动力，也让我们有生活的空间。好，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跟各位介绍如何让 AI 呢去帮我们填这个网页的一些参数。当我们要查询某些网页内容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用单一界面的输入，然后让 AI 去帮我们查询，再回传结果给我们。那我今天用这个高铁这个时刻表查询当范例哈，我来先测试一次给各位看。假设今天呢我们要用 Line， 然后叫 AI 帮我们查这个高铁的车次。好，我叫他查彰化到左营，然后单程票8月13晚上8点，然后呢，他就会给我8点以后呢这些车次，一共这一些哈，1、2、3、4，一共4笔哈，还有一些这个票务资讯这样。那这些我们来核对看看对不对啊？彰化左营8月13 8点。然后我们来核对看看哈，车次0853对的，8点半抵达时间也对，然后自由座也对，都没有错哈。对，每一个都是正确的哈，没有错哈。对对对，没有错。好，那我们要怎么让 AI 呢去帮我们呢？去帮我们填入这一些参数，然后呢，再让他们帮我进行查询的动作，查完之后再回传给我们呢。其实哦，这个是一个有在写网页的人比较知道的一个技巧。当你按 F12的时候，这里呢就会，这个呢就是这个检视原始码这边呢，其实就会有这些网站的背后的代码这些资讯，然后呢，我们主要就是要帮我们发送它到它的后端伺服器，所以呢，我们要选 Network。你如果用 All 的话，会有很多东西哈。你如果用 All 的话，会有很多东西。一开始进来都是 All 了，那我们主要是按这个 Footage 这个，我们只要找这些东西而已。那主要呢，我们在这里呢有时刻表查询。我们可以送出一次看看了，直接送出。好，那这里多了一个搜寻的一个栏位，我们点进去看。那我们主要就是要使用它这个发送的功能了，它主要就是把这些参数给送进去，然后呢送到这个伺服器，这样它帮我们发送出去，这样。那我们就是要在 N8N 这里呢，把这些功能呢写进去，去发送，然后呢，它就会回传我们资料，用这个 HTTP node 呢去传送我们的参数，然后再让它帮我们填，它就会回传我们资料，这样。那这个程式呢，比较难的是在哪里呢？比较难的就是大家都不会这个东西哦，这个 search type 啊、len 啊这些东西哦。那这些东西是什么呢？你如果不知道的话，你可以截图就问 AI 哦。基本上呢，这个就是来回车票意思。S 就是单程，那 R 呢就是有回程这样。那这个呢就是台湾繁体中文这样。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各个这个车站的英文这样，这个是彰化，
这个是左营这样。那这里呢就是出发时间，然后跟这个抵达时间。那抵达时间呢，你如果没有填的话呢，它会是跟这个出发时间写一样的，这是它的预设这样。那这是折扣的形式，这样这里有折扣形式可以选。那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呢，提示词进来之后呢，我叫他帮我整理我叫他帮我整理帮我整理就是你必须要输出这些资讯就是出发站、抵达站，然后单程还是来回，然后有没有折扣，然后出发时间，然后我用这个固定的结构化解析器就是叫它一定要输出这种格式那输出之后呢，它就会是这样这样整理好。整理好之后呢，我再用这个一个 code 的function我给它一个就是转换表，这样把这些中文呢都转成英文那再根据这个转换表呢，我们再填入这个高铁的网址，然后呢，这个 search 呢这个 search 注意这个 search， 那这个网址在哪里呢？这个网址就是在这个 search 里面的 header， 我们把它填过来，这样，那我们就是直接发送到这个高铁的主机就对了，这样。那这些发底呢，就是按照我们刚刚查到的这个payload它的传递的这些 data， 我们就是给它写进去，一模一样真的就是一模一样，你就写进去就对了。然后你再拉进来，这样就可以了。你再全部把它拉进来，这样就可以了。那这个回程时间呢，你可以不用拉这个没有拉没有关系，这样。那这个 name 呢，对，一样，都是一模一样discount type，discount type， 对，一模一样，你就拉进来就对了。那真正难的是什么？真正难的呢，其实是当主机给你的东西呢是全部的 data， 那我们要把这些全部的 data 呢过滤整理这里我们把它过滤整理排序，抓出我们要的资讯，这样。那整理出来之后呢，就会长这样非常的整齐这样。那这些程式码呢，是不是我写的？全部都不是我写的记得各位，真的各位，为什么叫做 no code？ 为什么说 N8N no code？ 就是这里呢，这种程式码呢，你就不用自己写，你只要把你的任务呢丢给 AI， 把你的任务跟 AI 说，然后 AI 呢就帮你把程式码写好了看你自己喜欢用哪一家，就是这样，都交给 AI 写都不是我写的然后我们要如何让 AI 去写出我们要的程式码呢？其实很简单你只要根据这个输入呢，跟 AI 说呢，我要进行什么处理，然后要得到什么结果，那 AI 就会理解，它就会帮你去写代码，去处理这些输入参数，然后吐出你要的东西，这样。那我们这里呢，一样这个最后这个过滤整理一样，它也就是帮你去处理这些回传的东西，然后呢，再吐出你要的东西，这样。所以呢，真的你一个代码就不用自己写，真的现在自己写程式的话呢，真的是太累了。你在那里 key 老半天，都不如 AI 直接帮你写来就快，这样。好，那 AI 写好之后呢，我们最后这个就是回传到 LINE 一样，我们用 replay 这个我们在以前 LINE 的那一集有讲过，这个 LINE 如何去使用我们要先去它的开发者平台开一个 API， 这个我们在第7集都有教过各位怎么去传 LINE， 所以呢不知道的人呢，请去看第7集那这样呢，我们就把这个高铁的
火车票查询的机器人给做好了，我们可以再换别的问问看了。这次我要查8月15号早上9点，看有没有哦。来，按测试。好，非常的快哈，有没有？9:06、10点、9点半、10:25，有没有？真的很快啊，他就都帮你查好了。那这里预设呢都是5笔车次啊，这样啊，你如果要改的话呢，就直接叫，然后我的程式码跟 AI 说，只要输出几笔就好了 ，AI 就帮你改好了。那这个主要是跟各位教如何去自动填入任何网页的参数啊，你记得要用 F12， 记得要用 F12， 然后选 Network。Reload， 然后按 Footage， 通常是 Query 或者是 Search 的这样，那你自己填一次，查一次就知道了哈。然后呢，我们再去利用这个查到的这个 URL 呢，去进行呼叫啊。这个就是网页填入参数的技巧。那这样可不可以去进行自动订票？答案是不行的，没有那么简单。这牵扯到图形验证码跟筛选机制哦，所以呢根本就是不行的，因为这种网络订票都是犯法的，所以实际上呢也会更困难去实作，那也不可以去实作，所以大家不能去订票。但你要查询呢是可以的，你可以查询一些时刻表这样。那台铁高铁也有 API 啊，所以有想用的也可以用 API 去查询这个时刻表跟车次哦。这就是教给各位呢，如何去填如何去填网页参数的一个技巧。这样，然后如果觉得我的影片呢对各位有帮助的话呢，请帮我订阅、分享、按赞，谢谢各位。